傲娇的香菜合作伙伴京东超市，逛逛逛京东超市，春节不打烊。道道全傲娇的香菜，下节更精彩。道道全傲娇的香菜，现在继续。傲娇的香菜独家冠名道道全，油酸高达75%，道道全高油酸菜籽油。傲娇的香菜合作伙伴京东超市，逛逛逛京东超市，春节不打烊。街巷，城市之心。城市越是生长，街巷便越是逼仄。高龄大厦寄托着我们的身体，却难以俘虏我们的味道和情感。这种二元矛盾在生活中难以和解，特别是对于美食，那些心心念念的牵挂，往往来自街巷。在湖南的长沙、岳阳、湘阴等地，无数为街巷而生的美食层出不穷，带着当地人的秉性，带着一方水土的脾气，菜都是叫湘菜，人却是不同的湘人。我每天最少是5家店起步，多的时候10几家。好哥，猪脚粒、扣肉，在长沙的探店的次数，每天我绝对是排第一。大家好，我是好哥。张好，人称好哥，走街串巷吃吃喝喝只是表面，实则他是真正的长沙街头美食家、餐饮界网红、本土品牌知名推手，助力了长沙许多餐饮品牌发展并走向全国。因此，好哥有着长沙餐饮保姆的称号。我的合作伙伴，我的好朋友，跟我在一起没有不长胖的。不好意思，老板妈妈，我都饿得要啃桌子了。目前的话，我唯一膜拜的只有辣味鲜。下一家不玩了。这止水啊！我从108斤吃到178斤，对，就算是工伤吧。还可以瘦吗？我天哪，还可以瘦吗？长沙，新一线城市，中国最具幸福感的城市之一。这里每年吸引着几千万游客，其中个性独特的美食功不可没。以前的小吃比较传统，味道这么多年始终如一。现在新的一代，的小吃的话，创新力比较强。臭豆腐，长沙街头美食的第一张名片，在时代面前也经历着变革。你看我们这个产品，其实我们因为有发酵的这层外衣，它其实是个保存15天。就我们这个豆腐的一个结构啊，我们你看通过这种制构的分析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豆腐跟别的豆腐到底有什么不同。长沙网红臭豆腐创始人卢路成回到母校，臭豆腐的产量越来越大，他担心质量会因此受到影响。其实我从大学就开始做一些创业的实践，我们需要有一个产品，然后需要有一个能够可持续性的，然后门槛相对较低，所以当时就选择了长沙臭豆腐。就是内酯凝固剂，然后把它加到这里面，等它自然凝固，大概半个小时左右。这红就红。今天最新一批臭豆腐胚等待着科学的分析。那你要改良，你必须就要用科学的做法去找到一个理性的方式，让它呈现出最好的状态。卢路成的新派臭豆腐常年人头攒动，但是今天这支年轻人的队伍中有一位长者悄悄到来。我的不要调料啊，你就煎完豆腐就行了。说实话，它不是我们那个臭味，不加调料就更不行了，不想吃了，不想吃了。何谷良，臭豆腐第3代传承人，40年来，他保持着传统手工臭豆腐的技艺。何谷良1979年加入火宫殿，在当时众多年轻人当中，只有他选择了这个最臭的工作。但老何并不后悔，在那个没有市场化的时期，火宫殿就是长沙臭豆腐的代名词。像我也没读的什么书，加之自己也不是帅哥，一心一意就是想学一点技术。
何谷良早已到了退休的年纪，多数工作已经交给了徒弟周厚木。制作长沙臭豆腐卤水的材料与其他地方不同，冬笋、香菇、豆豉加紫苏熬水半小时，再加52度曲酒。正因为香菇和浏阳豆豉2味食材，长沙臭豆腐才被赋予了与众不同的黑色。要做出传统工艺的卤水，尽人事，其余的要交给时间来发挥。卤水的发酵需要几年甚至10几年，时间的历练就是老长沙臭豆腐扬名天下的原因。比起卤水多年的酝酿，火宫殿本身历经着各个时代的洗礼。湖南的祖神是火神祝融，主管南方。早期人类利用火来取暖和煮食，但又因用火不慎，经常造成灾难。人们把这种灾难往往当作上天的惩罚，对火神的朝拜祈福便成为一个重要的节日。长沙的火神庙也是在这种背景下建立起来的，并逐渐成为当地人重要的公共空间。随之而来的是各样小吃的诞生繁荣。何谷良认为，一块好豆腐才是臭豆腐的底子。他坚持传统制作工艺，追求豆腐胚的质量，豆腐要有豆腐味儿，是他一生坚守的信条。取长江中下游的黄豆，水润饱满，豆腐胚子压得紧实，才能让它的口感更具弹性。在历史上，我们河源店，它这个名声不是1天2天学得来的，真正的做工细作，这就是关键。传承这个传统小吃，不是固执霸蛮的去守着这个1亩3分地的配方，而是真正的要做到口碑、美誉度都非常好。年纪小的，现在年轻的有点搞不清。真正会吃臭豆腐的，一定要是吃原汁原味的臭豆腐。我们这传统小吃一定是改良、调整配方，迎合市场的需求。卢路成看重臭豆腐的口味，为了把臭豆腐的风味最大化，他改良了灌汁这一步骤。炸得中空的臭豆腐犹如一个小碗，收纳住料汁的香和辣。筒子骨加鸡架熬制的高汤灌入，顿时让风味澎湃起来。最后撒上萝卜干，酥脆却又爆汁，软嫩却又清脆。不管产品还有100年的历史也好，你呈现在消费者他的嘴巴里面的时候，一定要产生笑容。网红臭豆腐如今红遍长沙，但它脱离不了对传统的改良和延续。新老之间的争锋，实则是2代人观念的差别。作为长沙餐饮的著名吃货，多家店都会主动邀请好哥造访试菜。好哥直言不讳地给出建议，老板们洗耳恭听。一个是烧烤的是很浓郁的肉香味，因为你是肉丸煮的，肉丸加鸡蛋煮出来的东西，怎么烧烤的这么平淡呢？牛肉是鲜的，龟肉这一块也是鲜的，那烧烤里很平啊，不粘嘴，烧工还不行，加点老干妈吧。加老干妈，加点盐西菜。野生菜是吧？盐菜和老干妈，这个酸菜啊，烧烤里不香啊。你要用猪油炒出来的话，就会很香。猪油，然后加点油渣子，这里有渣子啊，用这个酸菜，然后就加这个馍的话就非常香。你听我的，把猪掌拿上来。我们家啊，我爱吃是有渊源的，因为我老爷子他是湘菜第1任评委。我从小不喜欢做，但是我喜欢吃。你把每样东西去吃的话，其实感受是不一样的。为了快速成立餐饮品牌，许多店家想通过好哥来打造网红店，好哥却对网红这个词儿颇有成见。在很多年前，网红是个褒义词，很多年轻消费者喜欢。但是在我的心里来说，网红是个半贬义词吧，不说昙花一现。位于黄兴北路的鲁哥饭店，
一年四季都有外地食客拎箱子排队，他们选择在这里作为长沙美食之旅的起点或终点。他靠的是他的硬实力，他不属于网红店，他属于实力派。除了老食客之外，很少有人知道5年前的鲁哥饭店的样子。正如新店墙壁上的水彩画一样，它曾经只是一家深藏于街巷中的苍蝇馆子。巷子特别难找，多走一步呢就过了，少走一步呢还没到。那时候我的灯箱都挂在外面不，有时候顾客晚上吃饭的时候，到了8点钟就把灯箱收了不，他出去上个厕所，他就找位置不到了。现在还没开始叫号。周雪琴，鲁哥饭店的老板娘，熟悉的食客都叫她雪姨。她并不是厨师，甚至至今也不会做一道菜。现如今，在她的带领下，鲁哥饭店已成为长沙必打卡的口味菜之一。那时候我特别瘦，拿锅都拿不起。鲁哥是我老公，那个时候就是他炒菜，我就在前台点菜买单，全都是我自己。他就是自己喜欢搞着吃，我们家里先这样配着吃，那样配着吃。端午节的时候不是都是咸鸭蛋不？咸鸭蛋都不吃白，就喜欢吃黄。那茄子里面就他说放一下咸蛋黄，自己搞一下。咸蛋黄茄子，鲁哥饭店的招牌老菜之一。利用食材的不同组合，绽放出香菜的无穷色彩。咸蛋黄通过高温蒸透，透着金黄的油花，再用锤子使之分解打散，为的是更好的与另一种食材融合。切成条状的茄子，它们在高温的翻炒中交融，茄子迅速吸收了蛋黄的咸香，面、沙、软、糯的交缠在一起，上演着一出缠绵情戏。这几年以来，就是外地人到长沙来吃的人特别多，所以的时候，我们早上9点钟上班，就有人坐到店里面了，10点多钟号都全都拿满了。117，请您用餐了。云南家为什么一时冲动啊？把日料好好的往中炒，粤菜师傅、甜点师傅，已经把你的需求发给我，快点，速度。在多位朋友的推荐下，不喜欢探访陌生店的好哥来到了一家不起眼的小吃铺。锅里面，湖南粉，蛮好的，老板。六个吃我名字笑一笑。讲实话啊，我觉得该是我该一次人啊，跟我们第一次，又是最后一次更新系列改这条线，因为我是讲他的赶不的。那就不就让同学知道了，他就是来。今天这是还好吃不？好吃，好吃。很咸的呗。好吃。好吃噻。第一次晓得是我自个的喜事。你晓的意思呢，就是我觉得也是每个人的喜事。我希望所有人就是讲在这里能够找到这个的喜事。好，不是好有爱心的故事的。这是个母亲的一个期盼，而且的话，是我带着这个的心愿，对不对？我相信你做得好，真的。这样多联系啊！好，好，看好你自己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内心柔软的一面，往往和亲情绑定。喧嚣如好哥也不例外。来，女代表呢？我们都过不来到。喜欢这样。你没做过呀？这妈妈怎么会不饭的？你不过。是，这嘛是。这巨星饭这不我妈是不烧饭的，我很晚才饭。不该。我要很晚才饭。嘛是。我做个任务的。哎，你这样除了这你可豆了、矬子啊，然后烟袋子。还是懂了些，还是跟那亲情的，你个这里的。我老公他是心脏病，晚上炒菜炒到9点多钟啊，突然心脏不舒服，就送到医院里面，送到医院第2天就没有了。那个时候我就感觉到世界末日一样的，天都要塌下来了。
家里还是小孩子读书，他就给我帮忙。那个时候特别难受，就是。后来这边又拆迁了，要拆了不？拆了我就出来了。紫油浆排骨，鲁哥最拿手的口味菜。湖南盛产酱油，人们就把细嫩的仔姜切片，用酱油腌制后作为配餐小菜，当地人称其为紫油浆。酱油的醇消减了姜的辛辣味儿，带出平和的回味。这种简单又美味的小菜，也是多数长沙家庭的记忆。姜的灵魂随油脂渗入排骨的肌理中，鲁哥的一次妙手偶得，成就了一招制胜的招牌菜。真山亭三剑客就是这里，因为我们的位置最不好，因为我们在巷子里面，他们还在马路边上。我自己在这里感觉还是不一样的，我自己家里就住在这里。在找他了。老街老巷随着城市的发展在逐渐远去，但在湘江另一头，那里的市井街道却依然矗立。三井头一条狭窄的街道，在湖南湘阴县，这里是无人不知的夜宵圣地。炖肠子，三井头的夜宵王者。董阿姨一家做炖肠子30年，虽然在夜市占据了摊位一般，但在当地食客的口碑中，她的炖肠子是这里最为正宗的存在。我也摸着清白，我就晓得什么肠子好，什么肠子不好。他原来拐过的是洗衣机洗的，洗衣机根本洗不得肠子，那个油的出来的。不同于其他各地的肥肠菜品重在卤，要做好这碗清淡的湘阴炖肠，反而不是件简单的事。用手将大肠内壁上的肠油全部掐掉，再将大肠剪开，只剩一层肠皮。清理后的大肠加红枣炖煮1小时以上，仅用少许调味料，一碗正宗的湘阴炖肠子便出锅。岳阳城陵矶，长江8大良港之一，湖南省水陆第一门户。在岳阳人眼中，这里的烧烤似乎盖过了以上的名号。即使离市中心有10公里的路程，这里的排队盛况也从未减少。96年开始的时候，就是我一家吧，比较冷静这个位置，别人都没有做生意，就是慢慢看到我在搞烧烤，生意好一点点，别人就都到这里来了。早上7点，老李一家准时开始做准备。这一桶皮就是叫皮筋的，这个很少。我们的肉就排在销量第1，基本上每天晚上每一桌都要吃。每一头牛仅有30-40斤的牛肋排可用，老李的肉串必须出自于此。传统烧烤没有秘密，食材就是制胜法宝。它应该是这么样。肉串在铁板上起舞，辣椒、盐、孜然等佐料直接撒向食材上，半点也不会浪费，这是铁板烧烤的优势。我就是问我的原则，把我的东西搞好就行了。
你再生意再好，也就是这个样子，销完了我就不搞了。好吃，好吃，真好吃。湘阴和岳阳的市井之气，长沙的市区却需要艰难的维系。雪姨却凭一己之力，让本市街边而生的鲁哥饭店重振旗鼓。很多顾客看到我在门口，哦，老板娘是你哦，我还以为拆迁了没有了嘞，是你的我们就可以来了。下午5点，鲁哥饭店的后厨开始准时忙碌。20年不变的几道老菜，继续上演着每桌必点的传奇。虽然我不会做，但是我做了20几年，我看得出来这个菜好不好吃，做的好不好，宽瓢没宽瓢，我一看就知道。可以。腌制3个月的酸萝卜切成小块，与牛百叶一起翻炒出锅。酸辣味儿打开人们的味蕾，碳水化合物开始侵占餐具。在这里的一餐吃罢，拿起手机进入闲者时间。炒下饭菜要用高油酸油，油酸越高，营养更好，摄入才更均衡。道道全高油酸菜籽油，油酸含量高达75%，健康为国民，好油来一瓶。我那时候想的是，我做的是家常菜，我做的也不是大菜，因为我是街边店，我还是想搞街边店。新的商场为了让鲁哥饭店入驻，以3顾茅庐的诚意打动了雪姨。通过实地考察，雪姨有了个大胆的想法。他带我看了这个地方，哎，我觉得这个地方的巷子特别好，我就觉得，哎，有点像我的那个，像我以前老店三角花园的那个位置，哎，我就找了设计师，可以复刻在这个里面。城市化的进程轰轰烈烈，高层楼宇在街巷一侧虎视眈眈，既给人一种压迫感，又反衬出街巷的淡定。城市文明不应该只有一种模式，城市空间也未必只是一种形态。高低错落、收放自如，可能是更恰当的存在。好哥生于长沙最老的街巷中，一直是普普通通的市井小人物。他曾在这里度过了20年的时光。对，1楼那个范伟，2楼张欣欣。那哈子的工资。对，3楼。那不是张欣。不晓得，我没联系。是。是。故地重游也唤起了好哥儿时的记忆。曾经的5个发小把兄弟已多年未联系，他决定想办法再组织一次聚会。其实当时都是他们的外婆家，我的外婆家都是那一栋楼，就是每个星期6、星期天，我们都会回外婆家去玩。时代总是大步向前，但记忆会裹挟情感停滞在心间。超级文和友，长沙必打卡之地，将市井景观打包复制装进商场里，是这个消费时代的怀旧时尚。不再有邻里喧嚣的事情，到底是一个徒有其表的精致符号，亦或是为留住味道乃至生活的本真所做的奋力一搏？恐怕也只有交给时刻评评。冬瓜山，人们自发形成的小吃聚集地，历经3起3落，现已成为长沙小吃圣地。口舌的记忆不像视觉回忆那般容不得半点差别，儿时的味道是否还在？这里会给出答案。好哥选了一家名为80后的餐厅，这里的每道菜都是老长沙人对街头小吃的记忆。来，值得我们干一杯，喜事，好久不见了。来，搞多了，数学嘛，
看过巨蟹，看油一进来味道吗？不像我们喜吃的味道，对，没有咸味。没味好嫩哦。过巨蟹好久。 34个平方的房子，屋里条条安静，2年，这就我一座房子里面，那都是好。那是的感觉和现在感觉两码事。对，因为我们起头是话完了就好自个走的。是的。这都老哥们了，经常还是经常在一起的，晓得吧？曾经的5个少年，如今都走上了人生不同的道路，各有各的生活。没有儿时的味道，能够让时光倒流，重回到单纯的岁月。第一次进来的时候，我感觉就回到自己的家里一样了，还是舍不得那个地方，在家里住了几十年。我觉得这还是一种回忆。鲁哥的菜，我觉得我一直会传下去。要是他在的时候，他也会想自己把自己做好。市井街巷的味道就如同人生各种滋味，总能和自身的情感紧密联系。雪姨成功把老街巷复刻进了商场，这个梦她做了很久。她给新店的灯光取了一个写意的名字，叫“万家灯火”。在这里，仿佛每一个灯光下都有自己的故事。湖湘的平民百姓从来不甘于平庸，追求刺激是湖南人血液里不变的因子。在和平的年代里，他们把创造力和激情用在美食之中。这些独特爆款的街头美食是他们的作品，也是他们的生活印记。这香味好浓。我们历史上后跟你，在好哥的再三撮合下，好朋友卢路成忐忑地来到火宫店品尝传统臭豆腐。有30多家在火宫店的周周围围。对。我们原材料跟他们任何一家的都不相同。我亲密啊，这是黑色经典臭豆腐的董事长。也还是在何老师的这个原来的这个配方的下，然后我们去做了一点微改良。不管它是以何种形式、什么品牌，对，都有人让它一直传承下去，成为我们长沙的骄傲和名片，是吧，何老师？对。周雪琴一家打算再开一家新店，网络化时代，他的儿子和儿媳撑起了半边天。他们说：“你这店已经开了20几年，你就不想做100年老店吗？”我说：“看着做吧。” 30年，我觉得我的变化也像长沙一样，打好底子，做好自己，成为我自己是长沙人，我会感到很骄傲。油酸高达75%，道道全高油酸菜籽油提醒您下期看点。祖安的名号早已没人提起，但新时代的湘菜界在暗自酝酿它的回归。